纯哥，听说你刚买了个斑点狗啊，是这货吗？长得太斑点，哎呦我去！哎，我他妈掐死你！妈上来就豁我脸呢！纯哥，你不用劝我，我是不会收手的。哎，妹妹拽住！哎，纯哥，纯哥，快点咬我兄弟，让我兄弟来给我报仇！纯哥，我兄弟呢？快点放我去找我兄弟，他肯定想我了。兄弟，你在哪儿呢？兄弟，你咋成渣了呢？是谁干的？哎呦我去，肯定是你的玩意儿，我钱呢？妈呀，你干啥呀？虎视眈眈的，我们来找我兄弟。哎呦我去，兄弟，我可能救不了你了。屯哥，屯哥，你救我吧。谢谢屯哥。哎呀。